高雄荣民总医院达文西机械手臂手术。进行重大手术，最害怕留下大又不美观的伤口，还必须担心卧床多日，无法顺利回到日常生活。高雄荣总拥有达文西机器手臂微创手术，可为病人达到最精准、最少伤口，以及迅速恢复出院，可说是现代人最佳的手术选择。因为他这个刀开完以后有一个状况就是说，我们2天以后就下床，甚至说1天就可以下床，不会觉得说很疼痛，然后状况非常的好。导量管拔掉我可能要半年前过，水白就做出来啊。功能的恢复，比如说像小便的功能，每天都要小便，如果小便控制不住，那就很伤脑筋。那另外一个就是一个男生性功能，然后我体力也恢复越来越好，像个男人了，现在。相当感谢李主任跟领导的这个团队，让我自我重生了，很感谢只能够在这里表达再感谢这样的意思谢谢。3D、HD 超高解析度视野，还有透过机械手腕，医师能进行极细微的动作调整。仿真手腕手术器械可在狭小的空间内进行难以触及的部位。我是觉得，说实在的，我以往也没有开过什么刀了，但是这一次是觉得这个达文西手术，真的是很先进的，伤口不但小，而且有时候快看不到。不觉得有开这么大的刀？对，因为我隔天我就到旁边的公园去走。对啊，中午就起来去走，而且我3天我就出院，连开那一天3天，我就马上出院，而且精神都很好。伤口很小第2天就复原很快，就可以下来走路，不用像我妈妈这样，我这样走觉得很难看。那时候有就是有那个达文西。那像我现在这个达文西手术的部分我虽然有6个小洞，但是其实它的长度加起来都还不及那个阑尾炎的一个开刀的伤口的长度。达文西手术它有几个手臂，它的手臂其实它那个手臂就像我们的手腕，我们的手腕是可以转，不能就是靠我们的手在这个控制台这边的手的这个角度，然后就可以把非常困难的缝合的地方缝到很好。我其实隔天就可以下床了。那虽然我排气不是隔天，可是我知道，当我有意识可以完整讲第1句话的时候，我是问说，我哪时候可以吃东西？因为我很有吃的欲望。做一些比较灵活的缝合，在达文西是非常容易，但是在一般的腹腔镜就非常困难。达文西手术其实它一个比较新的特色，其实就是它是立体的，你自己看到它距离的多远。那再来就是说，它有放大的效果，它放大到10倍以上。那像我们这种近视很深的就很有优势。只需微小的切口，使机械手臂进入，即可进行复杂与高难度的手术，降低感染与并发症，保护良好组织，避免误伤血管及神经，同时也可减少手术的出血疼痛。我当初脖子就是长了一个奇怪的东西。我也没有发现，是我妈妈看到的，说：“你脖子怎么一颗那么大一颗，好像男生的那个喉结。”后来我就因为我都在荣总看耳鼻喉科嘛，就来检查的时候就顺便让苏医师看，苏医师看过以后就说那是长什么甲状腺结节。甲状腺它也是我们国内女性最常见的一个癌症。那它一开始的症状都是没有症状，就是无意中发现脖子有一个硬性的肿块。我们是采取手术治疗，它的预后都非常好，只要能够及早发现，那这个病人都可以长期存活的20-30年都不会有太大的问题。甲状腺手术呢，它本身的风险就是在于可能会造成神经的一个伤害，造成声音沙哑或吞咽困难的问题。那另一方面呢，传统的手术常常会从脖子这边划开来，也难免会留下一些疤痕。
所以假如说像您觉得不想要在脖子留下疤痕，那事实上达文西手术是一个值得推荐的方式，因为它是一个最先进的内视镜系统，它可以从腋下这边切口进入到达脖子，一方面当伤口从脖子转移到腋下，二方面可以借着内视镜把所有的神经都看得一清二楚的。手术以后我觉得结果很好，然后我穿衣服也不用说要遮遮掩掩，不会看到那个伤口，然后复原的也不错，让我很满意。除了应用于耳鼻喉头颈部、泌尿外科、妇女医学部，达文西机器手臂微创手术还运用在心脏外科、一般外科、大肠直肠外科、胸腔外科等，将继续为病患服务，重获优质的健康生活。